想到是因为企鹅也是我画的，那我们那时候在讨论角色。我觉得大家不用笑了，因为我常常没有，你仔细你摸它还有分正反面哦，一面比较滑，一面比较粗。是。答对了。自己平常也一直有在创作，然后其实在家创作的过程算是还蛮孤独的，然后可能碰到问题的时候也不知道怎么办。那刚好有就是在网络上看到这个机会，然后就觉得好像可以从中学习到很多，然后又看到客座老师是非常有经验的绘本老师，所以就鼓起勇气偷看。真想让故乡的兄弟姐妹们也吃这美味可口的可乐饼啊！自己本来在画插画，但是因为只有画插画的时候，它可以呈现的东西主要都是单一个静止的画面。但是如果它可以是成为绘本，它可以讲更多事情，可以讲更多故事的话，感觉它可以是有更多应用的方向。那当然它就还有一些需要调整。我前几天读到一本书，他说艺术教育大概有4种，就是理论、历史、创作跟批评。就是每次课都有给学生一个作业，就是让他们以创作为主，然后之后再讲评。所以大概是主要是这2个面向。那在设计课程的时候，正好有看一个节目叫《大嘻哈时代》，那他们有个人战跟团体战，所以也会想说让学员们除了做个人的作业，也会做一个团体作业，让他们有一起合作的一种方式来实验看看。我觉得最大的挑战是共同创作。因为一直以来都是可能比如说接稿啊，或者说自己的想法自己画出来，那有2到3个作业都是要合组，就是5、6个人要一起讨论故事，然后就有很多灵感激荡，然后我觉得它是很好玩的，但也同时充满挑战，因为大家的想法都不一样，然后甚至大家画风也不同，要组合成同一本书的时候就会有蛮多难度。遇到各种太阳色不拼，当然就变主角又没那么明显。因为你本身你自己创作，你就自己一个脑袋在那边想。你跟人家合作的时候，你就是有很多个脑袋，然后会想很多的有趣的问题，是你一个人本来不会想过的问题。他们可以彼此互补，我觉得这个就是很棒的一个合作方式，因为人不太可能是什么都会，所以你这样子合作方式之后，他们离开这里，也有可能会一起合作，或者是彼此是朋友关系。我觉得这样都是很棒的一个交流。大概每2周上1次课，也就是说2周可能就要想出一个故事来。但是以往我们在创作，可能就是一开始一个小故事，但是会隔很久才会再去碰它。也是刺激，就是有拖延症的自己去强迫一定要产出一些作品，无论它是好是坏，但是它就会是一个出发点。第一次画的时候，就会很激动的在思考画面的部分，然后文字的地方几乎就是什么都没有想。我那时候对小贝老师提问一个问题，就是如果他遇到出版社希望他一直修改，要怎么办？但是小贝老师就说，那就改啊，能让这本绘本更好的话，为什么不改呢？他就说他是一个很不怕修改的人。开一张 Google Map，然后就开始标说。我觉得每一个客座老师的那个分享都是很有帮助。那最有印象就是其中有一位绘本前辈施正廷老师，对，他就是已经出版了70多本的绘本，然后他就是一个大前辈，可是他还是对绘本这个产业非常的有热情，然后就很希望自己也是可以像老师这样子，就一直画下去，然后都可以一直保有活力和热情。红球大概有180，然后大概有150公斤重，这样。这是故事性比较重的知识性。我觉得课堂上的同学还有老师们，大家都很温柔，都会先说哇，我觉得很棒啊，然后很努力的去找出你的优点在哪里。当然这是很好的，但是像尹晴老师这样子很明快、很直接的告诉大家说，他觉得这样不好，这样不行，那为什么？其实是一件非常有效率的事情。我觉得也是可以促使比较浪漫的创作者去很正向的去面对现实层面的问题。
其实我很感谢这些学员，他们愿意来参加这个活动，因为他们花了很多的时间来这边上这么长期的课。就他们有各种不同的身份，甚至有的是妈妈，或者是即将当爸爸的。那他们愿意之后在陌生人面前，就是很坦诚的去讲自己的创作，有些是草图，有些是他们觉得不成熟，可是他们还是很愿意这样子的表现自己，我觉得是蛮令我感动的。我觉得创作就是要相信自己，然后不断的修正，透过自己的作品发表，得到同学之间的回馈，邀请然后不断的精进。长颈鹿扮成毛毛虫。那其实在7年多前，我们新建了这一栋高视图总馆的时候，就规划了我们身旁的这一个拥有16万册各国绘本的国际绘本中心。那因为有这么丰富的绘本资源，我们一路的用心推广绘本，而在路途中被台湾满满的绘本创作能量大大感动。我们就想说，有着这么好的馆舍，这么热血的伙伴，而这片土地也孕育着很多美丽的故事。我们要怎样才能成为一片沃土，让孩子们都可以在台湾原创绘本的树荫下享受有在地色彩的图像语言跟故事呢？所以我们就做了这一个好绘芽人才扶植计划。那高视图呢，就很希望可以借由这些计划，那透过我们对推广阅读的努力，加成原创绘本的创作能量，那大众呢都可以更喜欢来图书馆这边享受绘本世界。本来只是一个绘本中心，然后是南部最大的国际绘本中心的一个馆场地，但现在摇身一变，已经不只是一个馆场地，现在进一步是培植我们台湾在地、高雄在地的这些创作家而且是一届比一届的更努力。它还没有一个非常明确的故事。针对不同的项目去做练习，我觉得是一个很强度比较强的课程，然后对我来说是一个挑战。然后我很喜欢，就是一方面我可以增强我的技术，然后另外一方面就是我们在课堂上面发表的时候，可以更快的收到读者给我们的反馈，然后还有老师跟同学们的那种反馈，我觉得是非常珍贵的事情。身为一个创作家，我觉得是用一种要创作很珍贵的礼物，要送给就是阅读绘本的人的一种心态。不管是生活里的任何一个点，我们都可以好好的找到它，然后把它创作成很美丽的故事，然后送给大家。因为我是一个蛮喜欢绘本的人，就是从以前这样子。然后虽然我以前没有创作绘本，可是我收集了很多绘本，然后一直有一个梦想，就是想要创作一本自己的绘本。参加完后的心得，其实我觉得真的是收获很多，然后会鼓励大家，如果对绘本创作有兴趣的话，可以参加这个课程，会对绘本创作比较有概念。对我来说是什么？可能还是蛮像生活的一种观察吧。但是要变成完整的故事，它就需要更加深入或是反复的这样子的体会，我觉得会变得更细致。我们刘旭光老师跟我们陈志云老师那这2位老师呢，很成功的出版了多本的国际绘本。那由他们这样一个最顶尖的绘本人才来到我们高视图，更显示出我们投入了非常多的用心，以及我们的学员来自全国各地对这一个计划的一个支持。那未来我们期待我们的好绘芽越发芽越茁壮。其实我看到这个展览，我觉得蛮感动的。就是说，我觉得这些学员他们为了这个上课的作业，花了很多的心力跟精神去做，就是看到很纯真、就很实验性的一些东西在里面，你会觉得蛮感动。当我是有点职业倦怠的时候，我觉得透过很多不一样的
分享，然后不管是影片，或者是故事，或者是画面，我觉得对学员来说都是一种学习。那你可能会借由这个启发之后再酝酿，然后就会演变创作出自己的作品。这边有2个大屋子，那这次展览会继续沿用，它在上面，然后大家数字展放。那我觉得像绘本学校或艺术学校，或者像红卫啊这样的方式，最大的帮助就是让创作者可以彼此相遇，经由交流，然后认识自己。